我有一个朋友，喜欢他哥哥的朋友，后来他就放弃了。暗恋其实是一种少女的一种克制的情感。桑稚这个小女孩，她很多小心思都是在她自己的心里，很有少女心事的那种小悸动。如果你交了女朋友。 是不是就不能对我这么好了？桑稚去救赎段嘉许，这个女生其实看着她好像柔柔弱弱的，但有人在想要伤害段嘉许的时候，她一定是挡在前面的。<noise> 因为最开始在高中的时候，那个感情我觉得不算是喜欢，也不算是暗恋，只是想要离自己喜欢的哥哥然后近一点，因为你本身有一个。 非常爱欺负自己的哥哥的时候，就有个鲜明的对比。谁你哥啊？就会觉得哇，段嘉许这样温暖然后温柔的大哥哥，如果他是我哥就好了。知道。当是就是好朋友的妹妹嘛，调皮的超乎我的想象，让我去假装他哥去见家长。 有很长一段过程是在寻找自己对他还是哥哥的那种想要相处，还是说想要让他当自己的男朋友？我只是想问他，记不记得我们的约定？嘉许哥，再见。张赤、嗯。嗯嗯嗯嗯嗯嗯 上了大学之后，两个人又一次相遇之后，我觉得他还是会感觉自己心里的那只小鹿，然后不停的跳。不喜欢你叫我小朋友。以前都觉得这个桑稚就就是一个小妹妹嘛。段嘉许生病的那段时间，他后面发现啊，原来桑稚是喜欢我的。 然后又一个双向奔赴的时候，他这回的感情就是比小时候就褪去了一些懵懂，而是非常成熟的判断了这件事情，坚定的去选择。<noise> 而且我觉得最好的就是暗恋，其实驱使自己变得更好。 在喜欢上的一个人的时候，我们不能止步于此，而是想要追上对方的步伐，让自己变得更好。希望有人可以陪他，希望那个人是我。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们这个故事。